在娱乐圈中不乏很多出色的小演员，随着时间的流逝，这些小童星也长大了，那么他们现在如何了呢？今天就来一起看看吧。一、小小彬。小彬彬作为小小彬的父亲，在陷入人生困境之时，萌生了让儿子进入演艺圈的想法。果不其然，儿子获得观众的一波喜爱，口碑上涨的同时，小小彬的片约也如雪片般飞来，身价更是水涨船高。尝到甜头的爸爸干脆一不做二不休，放下手里的工作，专心做起了啃小卒，享受着儿子带来的一切，甚至不惜牺牲儿子的学业去让他赚钱。除了丢掉学业外，高强度的工作也让小小彬的身体渐渐吃不消，甚至被累到住进了医院。更可怕的是，年仅几岁的小小彬因为整日混迹在娱乐圈，心智也越发早熟，在掌握成人世界圆滑方式的同时，也失去了本该属于他的童真。在与爸爸相依为命的日子里，渴望母爱的小小彬迎来了他的第一位继母陈义君。然而让人没想到的是，继母的到来非但没有填补他内心缺失的母爱，还加重了他的苦难。为了赚钱，小彬彬不但让小小彬旷课，就连儿子得了奇怪的皮肤病也不及时给他提供治疗。常言道，虎毒不食子，小彬彬的做法真是枉为人父。二、唐唐。2020年，37岁中国台湾童星唐唐因为车祸去世，在当时引起轰动。11月18日，在唐唐去世一年后，他的母亲透露，在女儿的检查报告中发现写有疑似怀孕的字样，当时很有可能是代孕父亡，引起大众热议。唐唐母亲爆料称，这份检查报告的时间正是女儿去世前一个月，唐唐出车祸时很有可能是怀孕的状态，但当地习俗是怀孕未满3个月一般不告诉旁人，所以唐唐还没来得及向父母报喜讯就遗憾离世了。唐唐妈妈至今不敢谈起这场车祸，仍无法接受女儿已经离世的这个事实。更让她不能接受的是肇事者的态度，肇事者不仅对赔偿款毫无诚意，对受害者的态度也非常差。今年9月份，肇事者虽然与唐唐家属没能达成赔偿金额方面的共识，但和另一位受伤男子和解，所以最后只被判处了6个月刑期。不管怎么说，还是希望唐唐妈妈早日走出痛苦，也希望她能为女儿讨回公道。三、郝邵文。4月1日是从19世纪开始在西方兴起流行的愚人节，现在越来越多国人也时不时过这个节。这一天，郝邵文单膝向女友下跪求婚。对于郝邵文求婚的喜讯，网友纷纷给予了祝福，不少人直言是看着他的戏长大的。郝邵文可以说是知名度最高的童星之一，3岁就被挑中去拍果汁广告。郝妈妈觉得演员这一行干不长久，多读书才是真正的出路。在妈妈的建议下，郝邵文退出娱乐圈，但是由于妈妈的不当理财，欠了一屁股债，最后不得不再次进入娱乐圈。长大之后，郝邵文的星途和大多数童星一样面临窘境，拍的戏挺多，但表现并不出彩。直到那些年，我们一起追的女孩中的绿叶配角才让她重新受到关注。近期，郝邵文参加了其女儿的生日会，从照片看，一家子其乐融融，看样子她现在过得很幸福。四、关佩琳。7月13日，知名童星关佩琳久违更新社交账号的动态，曝光了自己吸引28年后的近况。画面中，关佩琳相约一众闺蜜到餐厅吃冰沙，罕见露面的关佩琳穿了一袭宽松的红色连衣裙，一头浓密的长发随意披散在肩膀上，打扮简单，跟一旁的素人同事没什么两样，毫无腥味。已经43岁的她，跟童年时比起来变化相当大，曾经有灵动清澈的大眼睛，现在多了几分憔悴，身材则发福明显。现在的她走到大街上，估计没几个人能认得出来。在关佩琳8岁那年，她无意中接触到戏剧，童年时长相甜美可人，性格活泼开朗的她一下子被电影公司相中，有机会出演电影，她也不负所望，在多部电影中的演出都很精彩。跟很多童星一样，年岁渐长后，关佩琳的演艺事业进入瓶颈期，戏约越来越少，加上学业压力越来越大，
他选择淡出娱乐圈。不过关佩琳始终没有传来结婚或生儿育女的消息，他的社交账号晒出的朋友照片大部分是女性，鲜少看到异性的身影。不管怎样，希望他早日找到属于自己的幸福吧。五，左左右右，相信平常有在关注一些可爱童星的朋友，对于2013年出道的儿童界天团左左右右肯定不陌生。这对双胞胎姐妹当年凭借模仿 Korean Pop 的 Bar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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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舞蹈而意外爆红。不过如今9年过去，大家知道当年5岁就靠着可爱颜值红遍全球的姐妹花，随着日子一天天过去，变成了什么模样吗？两人曝光最新近况后，让不少粉丝都忍不住惊呼，越来越漂亮。由于许多网友对于两人5岁时刚出道的模样还记忆犹新，因此看到这对过了暑假之后就准备成为国二学生的姐妹俩后，都忍不住感到相当吃惊。除了整个面容五官越发精致之外，两人都已经长出一双笔直的大长腿，相当吸睛。左左右右国中后因专心学业较少有演艺活动，不过在校时偶尔会被提起。左左右右透露，像是公民课，公民老师会说我们来看左左右右的影片，然后半小时就过去了，还问我们要不要到前面跳舞。六，是小龙，谢苗，现年38岁的谢苗，带着他的网络大电影《目中无人》，在6月掀起一股武侠风。提到谢苗，就不得不提一下是小龙，他们都曾在90年代红极一时，并震撼过整个华语电影圈。他们有相似的成长经历，转型期间也面对着同样的压力。影迷们时常会拿两人不同阶段的作品来做比较，并对比他们在影视圈的发展和取得的成就。如今谢苗交出了《目中无人》这份答卷，但是小龙最近的作品还是去年的《中国医生》。而在这部主旋律电影中，释小龙只是扮演一个出场不到1分钟的龙套，想到他为了这个露脸的机会曾付出不少的努力，就难免令人唏嘘。反观谢苗，这次押对了，他找到了自己的方向，也是如今山河日下的武侠片应该坚持的方向。而对于释小龙，希望他能够尽快走出迷茫，找到属于自己的道路，在未来拿出好的作品，重现90年代的辉煌。七，王心怡，她凭借《十秒眼泪》的演技迅速走红，却在2020年因谋杀罪被判17年刑期。2002年，一个偶然的机会，让7岁的王心怡被星探看中，邀请她参加热门综艺节目《我猜我猜猜》，这是她第一次出现在大众的视野中。凭借可爱的外表，王心怡成功俘获了一批观众的心，从此以童星身份出道，正式进入娱乐圈。然而后来他却在人生的道路上走错了方向。2020年11月25日，王心怡因成年人共同杀害少年罪被判处17年有期徒刑。他转变的根源在于他贪婪的父母没有给予他应有的关心和爱护，只是把他当成一个赚钱的机器。唯一照顾他的外祖母也在他高中时候去世，这对他的打击如同毁灭一般。孩子生错了家庭，父母把孩子当成了摇钱树，悲剧莫过于此。八，纪宝如，她曾是台湾最红的童星。纪宝如拍过200多部电视剧，30多部电影，出过4张唱片，她的名气达到了顶峰。可她说，我的歌是唱给别人听的，并不能安慰我自己。小时候被父母抛弃，丢给外婆养活，5岁第一次去试戏，他被要求在10秒之内掉泪，他的演技自然逼真，背剧本的能力又强，当时的媒体称他为天才童星。17岁时，阿嬷生病，他终于得以喘息。夜总会的后台有一个男人，话不多，年长成熟，他叫于龙。终于有一个人不把他当成小孩，而是把他当成女人，他们火速相爱。不久后纪宝如就怀了孩子，不顾父母反对和男方私奔登记结婚。谁曾想孩子在8个月时早产，并且还患有先天性腹裂症，本来他就已经痛苦万分，谁曾想他心里唯一的救命稻草于龙也出轨背叛了他。于是他变得疯狂，用最惨烈的方式折磨着自己。1992年11月，于龙在一场大火中去世，这让他久久不能释怀。
他开始变得更加疯魔，紧接着他心性大变，慢慢地变成了曾经的阿嬷，对两个儿子苛刻至极。在这种成长环境下，两个儿子也在叛逆这条路上越走越远，最后他亲手将儿子送进监狱。多年后，在贵人帮助下，他终于重返演艺圈。这次他真的放下了，人的价值从来不会消失，一切取决于你要翻哪一面。现在这枚硬币他终于攥住了。看到这几位童星的现状，不禁令人唏嘘。时间真的是一把双刃剑，能把人雕刻成才，亦能将人送上绝境。然而最主要的还是在于本人怎么选择。